5月8日，美国财政部恢复对伊朗的能源、汽车及金融行业制裁，包括终止向商用飞机公司发出对伊朗的出口许可证。美国飞机公司波音及欧洲飞机制造商空客首当其冲受到影响。美国财长姆纽钦指出，波音及空客出口飞机到伊朗的许可证在期限过后将被吊销。波音回应指，会遵守财政部政策，并咨询政府下一步行动。据悉，当年伊朗签署核协议后，伊朗航空曾向波音及空客等飞机制造商购入200架客机，金额高达166亿美元，约1057亿元人民币。近40年的技术封锁，伊朗急需新飞机来改变国内尴尬的航空安全水平。在2016年西方国家解除制裁之前，伊朗航空平均机龄已经接近24年。从1995年开始，包括空客在内的一众西方制造商业不被允许再向伊朗出口飞机，而且除了飞机本身，飞机的零件出口、维护、保修服务也被一并禁止。迫于无奈，伊朗出售了部分客机，又停飞了部分飞机，剩下的飞机用来维系一些主要航线，而停飞的飞机就拿来拆零件用。到了后期，伊朗通过走私零部件、拆零部件、仿制零部件，还有飞机飞赴友好国家时委托当地公司建修的方式支撑着自己的机队。近几年，伊朗出现过几次 ATR 和波音727的空难，普遍都是机龄在25年左右的大龄飞机，而伊朗非国际线的部分波音747客机在停飞前机龄已经接近30年机龄，被世界多国禁止入境。2015年，伊朗核协议签署，第2年西方放宽了对伊朗的禁令，允许伊朗购买新的民用客机。伊朗在2016年底和2017年初耗资近400亿美元，向波音、空客、ATR 等西方制造商购买了200架客机，涵盖干至宽窄各个类型。2017年1月，空客向伊朗交付首架空客 A321 客机，成为解除制裁后第一架来到伊朗的新飞机。随后，空客又向伊朗交付了2架空客 A330， 另外 ATR 也向伊朗交付了8架 ATR-72 客机。本以为这是伊朗航空业起飞的开始，特朗普总统突然退出伊核协议，导致合同难以继续。美国财政部目前已经表态，将撤销波音及空客对伊朗飞机的出手许可证，虽然留下了90天缓冲期，给航空制造商提供和伊朗商讨合同的空间，但继续出售飞机不再可能。同样，此次的封锁使得装备有美国产零件的客机都不大可能出售给伊朗。不过，伊朗还订购了俄罗斯的 SSJ-100， 由于 SSJ-100 一些主要部件还是由俄罗斯生产，或许还能继续合同向伊朗